我们常常说，交友要冷庙烧香，在别人尚未发财的时候就结为好友，等别人发财了，自然少不了恩惠。可是如何判断一个人能否发财呢？古人留下一句话，虚定云止水中，有鸢飞鱼跃气象。也就是说，当一个人很安静的时候，反而会呈现出鸟高飞鱼跳跃的迹象。古人云，浮久必飞，一飞冲天。值得我们结交的人最明显的特征就是蛰伏很久，以不变应万变。按照古人的识人方法来推断，不难发现，年过五十想要闷声发大财的人多半在做这几件事，遇到了就深交。第一件事，拒绝合群，坚持一个人研究技艺。俗话说，艺多不压身，一个人想要在五十岁之后崛起，如果没有硬本事是不行的。虽然很多人碰运气发了大财，但是不能持久，并且概率很小。如果你在职场，就会遇到一些从事技术行业的人，他们不合群，但是在单位上很有地位，一把手都要尊重他。一个单位要发财，就要增加产品的技术含量。一个人要发财，就要把技术发挥到极致，成为无可替代的人。一些重要领域的技术人员，六七十岁了，还是社会上的红人，常常有人请他去授课，有单位聘用他，他这一辈子不存在退休的说法。第二件事，勤俭节约，把存钱当成投资。有一种发财的模式叫抠门。古人说，一日一钱，十日十钱。一位在银行打工的朋友告诉我，有一种很靠谱的存钱方式，第一天存款一元，第二天存款两元，第三天存款四元，以此类推，你坚持一年会变成富人。万丈高楼平地起，金山银山靠堆积。如果一个人从二十岁开始存钱，到五十岁的时候才取出来，数量一定很大。如果能够一边存钱一边投资，那么存款就会翻倍增长了。我的四舅舅，他在老家种柑橘，刚开始他开垦了五亩地，经过十多年的努力，他拥有了二十亩柑橘园，年收入十多万。亲戚聚会的时候，四舅舅开着三轮车，穿着带泥土的旧衣服，怎么也和富人联系不起来。有人说，致富的秘密是存钱后再花剩下的钱，而不是存你花剩下的钱。一些上了年纪的人看起来很普通，但是他们比那些开着豪车的年轻人更富有。如果遇到往脸上贴金的人，你就走开，他们的身上有铜锈味，并且败家的可能性很大。靠近那些朴素的人，他们能够丢掉面子，考虑长久。第三件事，挑战自己，在创新中屡败屡战。有这样一句话，真正可以成大器的人，往往是那些吃过大苦的人。因为吃过亏，因此懂得小心翼翼做事，能够积累大量的经验。很多小伙子进入职场，大言不惭地说要成为富豪，要混到高层，结果他们会失败，因为没有硬本事，只有一张文凭。诗人说，纸上得来终觉浅，觉知此事要躬行。一个人到了五十岁还想要发财，就要敢于折腾自己，同时把过去折腾出来的经验总结好，作为人生的垫脚石。读书可以活到老，学到老；创业活一天，奋斗一天。不要嘲笑那些失败的人，他们的经验和干劲比金子更可贵。你要是支持他一下，你就搭上了致富的顺风车。第四件事，心地善良，常常帮助落难的人。如果你用心去观察，会发现这样的事实：值得你冷庙烧香的人，本身也在冷庙烧香。在《醒世恒言》第十八卷里，有一个叫师傅的男人，成家之后靠养蚕为生。有一天，师傅卖完蚕丝回来的路上，
捡到一个包裹，里面有一把银子。他坐在原地等待失主，然后把银子还给失主。妻子知道这件事之后说，做得好啊，横财不负命穷人。几年之后，施主送来了很多桑叶，帮助师父致富。师父在翻新屋顶的时候，发现横梁下有几个元宝。隔天，一个白发苍苍的老者找到他，说：我昨夜丢了元宝。师父立马把元宝给了老者。古人云：感恩天心早见之，好人到底得便宜。50多岁还能发财的人，其实是得到了大家的帮助。他在上半生的时光里坚持做好事，在后半生里把回报慢慢收拢过来，因此他再也不会受穷了。帮助一个落难的人不一定会发财，但是帮助几百上千个落难的人，就是汇聚了磅礴的力量。如果你想发财，就要和善良的人在一起，还一起做好事，分享到他的财气和贵气。作家萧伯纳说过，每一个以亿为单位的数字的背后，除了艰辛的创业史外，还有自成体系的理财方式。真正会赚钱的人都是很安静的，这是静水深流宁静致远的道理。当你50岁了还想要发大财，就要冷静下来思考，走对路，跟对人，做对事，迟早会有一番作为。财富有一双无形的眼睛，总是青睐那些挥汗如雨、用心专一、敢开先河、广结善缘的人。有道是：无贵贱不卑，无富贫一族。当然，人不能贪婪，发财要顺其自然，要问心无愧。50岁恰如初秋季节，持而不息，秋收在望。现实生活中，很多50多岁的人都会抱怨工作太难找了，社会开始嫌弃中老年人了。但是在我们身边，总有一些人50岁的时候才开始发迹，并且一发不可收拾，超越了同龄人，也超越了很多的年轻人。晚熟的人里写道，本性善良的人都晚熟，并且他们是被猎人所催熟的。诚然，一个人要成熟，就要经历很多的事情，并且遭遇很多的烂人烂事，承受了各种打压之后，人生才会渐入佳境，真正活得通透。因此说，年过50还能闷声发大财的人，舍去了以下几样东西，真正学会了活自己。第一，舍去了急躁，稳住自己，一步一个脚印。诗人李伯说：却愁轻易不甘时，高宗大器无人知。欲成大器，就要经历很长的蛰伏期，并且这段时期没有人瞧得起，甚至都没有人看得见。杂志格言里有一位作家介绍了小提琴的过程，选择有灵气的木材，然后把木材放在阳光下2年时间，等木材里的水分低于10%之后，再放入到一个黑暗的房间里。似乎木材也需要闭关修炼，经过4-5年的时间就能出关了。当木材变成小提琴之后，一发声就能够听到大自然在吸气吐气，高山流水皆在其中。有些事情注定急不来，只能慢慢来，才能有所成效。花半生的时间去沉淀自己，磨砺自己，然后发现人生的真谛，成就自己，也未尝不可。50岁之后闷声发大财的人，表面上是赚钱，实际上是大器晚成。就像做一件器具一样，要么不做，要做就是精品，三思而后行，每一步都是有效的。走得慢才能走得远。在我们身边，一些老艺术家、老专家、工匠都有这样的特点。第二，舍去了面子，放下身段，不怕被人嘲笑。李嘉诚说过，当你放下面子赚钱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懂事了；当你用钱赚回面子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成功了。看过一条消息，湖南某县城的老师杨业如
因为丈夫做生意亏损了几十万，还有两个孩子要抚养，家庭一下子就陷入了困境。为了东山再起，杨业如辞职去了上海，给人做保姆。虽然地位降低了，但是收入多了，并且很快就翻身了。很多年轻人抹不开面子，高不成低不就，找工作难，赚钱更难。但是人到五十岁之后，反而活成了不挑剔的样子，什么事情都可以开开心心的去做了。扫大街的时候有说有笑，掏粪的时候脸色有笑容，摆地摊的时候可以大声吆喝，开出租室时候和顾客谈得来，360行，行行出状元。真的不要小看了那些卑微的工作，也许就是致富的门道。如果一个人在卑微的岗位上也能较劲认真，那么他就会出类拔萃，得到提拔和重用。如果敢于厚着脸皮求人，那么办事就会顺利一些。不管是职场还是在生意场，舍去面子就活成了里子，赚钱就容易多了。第三，舍去了聪明，难得糊涂，善于隐藏自己的财路。很多五十岁之后才发财的人，并不是他突发奇想，好运忽然降临，而是他做了大量的铺垫，但是没有人发现。要相信，所有的一跃而起，本就是厚积薄发，学会装糊涂，和别人打哑谜，发展的方向就不会被人看透，手里的钱财就不会被人嫉妒。春秋时期，陶朱公出入生意场，观察了一番，发现任何商品价格都会涨涨跌跌，价格到最低的时候就会反弹，这就是一贵一贱，急而复返的规律。依靠这个规律，他赚了很多钱。他变得很富有的时候，常常对人说：“贵出如粪土。”事实上，他几次仗义疏财，把钱送给弱者。谋略家文种给陶朱公点评：“里有神鬼不测之机，给别人一个糊涂的印象，同时保持做人的清醒。这样的话，财富就会悄然留在自己身上。五十岁的人，若能发大财，往往是早就发财了，在很多年之后才被人发觉，或者在早有发财的征兆却不被人看好。”第四，舍去了执念，学会善变，从不同的角度去看问题。古人说：“勿固执，居之不通，变成枯木。”做人要懂得变通，赚钱要有新思路。太固执了，就会变成一潭死水。浙江丽水有一个诚信奶奶陈金英，她本是学医的人，但是退休之后开启了羽绒服厂。俗话说，隔行如隔山，她在创业一开始就亏了不少。为了还债，她摆过地摊，开过门店，还不断改良产品质量、管理方式，参加公益活动等，兜兜转转二三十年，她把上千万的债务还完了。在我们给陈金英点赞的时候，更应该看到赚钱的智慧。一直守着老套路是不行的，需要推陈出新。英雄不问出处，赚钱不拘形式。那些五十多岁还可以闯出名堂的人，不仅有憧憬，还有懂得拐弯的智慧，能够从社会上发现商机，找到出路。五十知天命，当我们在认命的时候，更应该懂得看清命运是为了改变命运，而不是听天由命。别以为五十岁就完事了，只不过是一个新的起点而已。看过这样一句话：你什么都不舍得扔，还谈什么人生质量？人生本是一个边走边扔的过程，如果你什么都不舍得，那么你就只能负重前行。赚钱的路越走越难，余生很贵，小舍小得，大舍大得，不舍不得，舍去了多余的，得到了想要的，何乐而不为？